喝咖啡了。啊，我去买。繁星姐最喜欢喝美式冰咖啡，一定要够冰的，好冰好冰的。没问题，我现在去了。傅夏，你怎么来了？也不提前跟我说一声，害得人家吓了一大跳嘛。啊，我知道了，你是为了给我个惊喜吧？说完没有？给我一杯冰美式，快一点。哦。他还真的以为能骑到我头上来，明亏我不敢，暗亏。好了，糖浆要不要？糖不用，盐有没有啊？盐？嗯。不管是什么主题，政治、经济、文化、综艺娱乐，我们方方面面都应该去了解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是作为一个媒体人的基本功。如果你一旦拥有自己的一个节目，我希望大家可以尽全力做到最好。大家可以把我刚才的话整理一下。好好好。你的咖啡。谢谢。刚才我说到，如果我们能有机会拿到一个自己的节目，我们一定要尽全力做到最好。这对于我们来说是一个非常宝贵的机会。一个节目就好比是它一把剪刀，锋芒毕露的台前一定在这里，而我们幕后的工作人员使得力就是我手上手把的位置。如果说我们的幕后团队没有一个凝聚力，没有思想，没有原则，那么这会让我们一个节目丧失它的力量，让任何一个台前无法起到它的作用。所以我们的团队凝聚力是至关重要的。当然我们也可以用这把剪刀去跟社会的不良风气和习惯对抗。